来看到媒体针对各大素食店来做调查，就发现门市最多的连锁素食店有将近63%的民众最常来消费，荣登第一名。而另外只在屏东、高雄、台南有设店的台味素食店，受到了14%的民众拥戴，比起另外两家知名连锁素食店得票率都来得还要高。而这也显示台味素食店有不少的死忠支持者。欢迎光临。你好，我来一个九号餐。这里点的是一个面线跟鸡腿堡搭配饮料的，这样一共89元。看看这超澎湃的套餐，香酥脆的鸡腿堡、厚实鸡肉、新鲜生菜搭配上独特辣酱，热腾腾的面线跟则是每一口都能吃到大块肉条，加上浓醇香奶茶，只要89元，中西合并的绝妙滋味，只有南部才吃得到。满满一桌台式小吃，面线羹、鸡肉羹、广东粥、地瓜薯条，还有现炸的米糕条。这间只在屏东、高雄、台南设点的台味素食店，荣登媒体票选最受消费者青睐的素食店 Number Two。有面线羹啊，素食店根本就没有面线羹，不是吗？原来根据媒体调查显示 ，A 素食店据点多，有近63%的民众最常去消费，荣登 Number One。而只在南部有设店的台味素食店，则是受到14%的民众拥戴。另外，日式素食店9%，专卖炸鸡的低素食店7%。相较于其他三间都是全国连锁，唯独台味素食店只有南部才有，却能获选为消费者第二喜爱的店家，独特之处究竟在哪？套餐上面它的配置就是比较，有一点中西合并的感觉，而且就是内容很丰富，而且价钱我觉得还蛮实在的，便宜好吃又大碗。原来民众就是看上它，料多划算，中西合并的餐点选择超多，北部游客南下必吃，都想问会不会到北部展店呢？但业者说想顾好餐点品质，目前没有往北扩店的打算。看来想要吃上这台味组合，恐怕还是得特地来南部走走喽。记者陈晨怡、张信，高雄报道。